让我们来看一下11月16日星期四会有哪些影响汇市的数据发布。欢迎收看本期经济之力。上午9:30，首先将发布10月份英国零售销售额，经历三个月的增长，9月份该数据意外下滑。10点，10月份欧元区消费者物价指数终值将出炉，初值显示年率通胀小幅下滑，目前处在三个月来的低点。下午1:30将发布非常重要的美国失业救济人数每周更新，截至11月4日的一周内，出勤失业金人数增加了10,000；截至10月28日的一周内，持续申请失业救济人数增加了1.7万。同一时间还将发布9月份加拿大制造业销售额。受交通设备、汽油和煤炭销售量增长推动，八月份的数据出现回升。下午2点，英国央行行长马克卡尼将出席2017年利物浦未来论坛，并发表讲话。紧接着在2:15，十月份美国工业生产值将出炉，九月份的产量出现回升，部分扭转了前一个月0.7%的跌幅。3点将发布11月份美国 NAHB 房屋市场指数，十月份该指数上涨至六个月来的高位。晚间9:30，十月份新西兰制造业指数将发布。九月份该指数曾小幅下滑，但仍处于积极区域之中。最后在晚间10点会发布新西兰第三季度生产者价格指数，第二季度的投入产出价格涨幅都高于预期。以上内容为星期四的经济之力，我是杰克·安维特。下期节目将为您带来星期五的重要概述。再见。